家居地面上潜藏着各种有害细菌，时刻对家人的健康造成威胁。使用化学清洁剂清洁不仅费力，而且还可能有化学残留，持续危害健康。试试德尔玛蒸汽拖把吧，140摄氏度专利发热芯，喷射高温大蒸汽，99.9%杀菌，无化学残留，轻松清除各种污迹。即使遇到顽固污垢，德尔玛蒸汽拖把也能迅速解决，轻松一推一拉，蒸汽量瞬间增大，高效溶解顽固污垢，清洁快人一步。配合地毯滑板，快速完成地毯蒸汽清洁，让清洁像散步一样简单。德尔玛蒸汽拖把，为你守护健康洁净的家园。